大家好，我是三毛，今天来讲一下描摹拓印这个活动的答案，然后还有一些小小先注意事项这样子。那记得就是提示的部分的话，记得要去把这个东西给用完，那用完的话就会有10个钻石，就会有10个钻石这样子。那这个提示其实要不要拿都可以猜得到答案，你们只要在这边点选答案就可以了。那我把答案列在这边，方便大家之后5天就不用思考太久。虽然这个应该也看得懂啦，这样也猜得到了，就怕有人问嘛，那第一天的话是葛云一，第二天的话是诸葛爱，第三天的话是高皇军，第四天是九婴，第五天的话是霍雍。OK， 那就记得就是把它点亮，领那个饰品还有钻，然后提示的话记得去把这两个东西，把这些任务解一解，这样子就可以拿到我们的10颗钻，50钻还不错啦。哦，好啦，那这部影片就到这边，希望能帮助到大家，我们下一部影片见啦，拜拜。